说三点哈。第一点，喜剧。刚才我们这所有人都在笑着，看着像个喜剧。姑娘，你看着我，你觉得有那么好笑吗？就像你刚才回过头去笑。你想想，你每次坐末班地铁，在小区的黑夜当中走的时候，你的男人躺在床上玩游戏，你觉得好笑吗？纵容犯错的本身是种错误，即便不是自己的老婆，就是自己的父母母亲，在这个场上说你吃我的穿我的喝的，我也会羞得无地自容，但他居然还能笑。而且像刚才所说的，刚才黄国伦还问了一个问题，为什么十台机子人家卖了八台你就卖了两台，他是怎么说的？哎呀，他晚上去夜市，夜市好卖嘛，他根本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问题嘛。所以你想想看，如果长此以往这么下去，如果你们将来结了婚，你什么难听的话都说出来了，但是对这一块耍赖的人依然没有用，就是刀枪不入，你说这个男人还有什么用吗？被你毁了吗？也被自己毁了吗？所以有什么好笑的？第二，我再说一点，一个男人追了你七个月就要吃你一辈子吗？在这个场上我们看到太多的一些男生在追女方的时候特别的用心，什么都干得出来，但是一旦追到手时候就要吃你一辈子，把你吃成个老妈子。更何况你说那七个月当中他对你很好，他十块钱也给你花，他买房子写你的名字，那房是他花的钱，那是他家里花的钱，好不好？而且如果说在生活当中连十块钱就是你有碗粥有我吃的也有你吃的男人，怎么可能会天天呼呼大睡呢？怎么可能天天在床上玩手机呢？不是啊，如果他真的是那么在惜钱的人，他会忍心让你一个人在小区的黑夜里面奔波吗？坐末班车吗？不可能嘛，别傻了好不好？男人追女人的时候什么做不出来？看要看细节吗？第三点，恃宠而骄，他就是恃宠而骄嘛。你信不信，如果碰上一个比你更年轻比你更漂亮更能宠着他，不需要逼他去干活的女人，你试试看，那个时候你的价值在哪里？别傻了。而对于男生，我没什么别的好说的，一米八几的大个子，能不能有点羞耻感？一个女人在众目睽睽所有卫视的观众面前羞辱你，说你吃我的喝我的穿我的，你居然还笑得出来，要点自尊行不行？就这样。